夕阳临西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Come on girl， 你的花裙摆，心上张罗伞，美好又可爱，我们会记得现在，陪你看海，带你天上 fly。Come on sweetie， 你的小意外，你的棉花糖，你的 young so shy， 我们会永远存在，对我依赖，陪我 say good night。一起看星空的海，心跳动作变得快，我们坐在屋顶外，熟悉甜蜜的对白，好容易你我说一声所爱，但是我和你不至于徘徊，如果不开心要以苦为快，但是动不动就让我猜猜，我中意你虽然常常无奈，也天不怕地不怕特别厉害，所有的故事都根据你改，你对我是场意外。心有灵犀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心有灵犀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知道你婚礼是明天，我没有忘。哎呀，你先看微信嘛，快点快点快看微信。老公，老公，你看，我去，还有这种操作！我去，这邓曼菲竟然敢这么耍我，我要跟他死磕到底！你还是想想怎么明哲保身吧。什么意思？最真男子汉节目组的合同。我不去，那节目又苦又累又不落好的。就你现在这形象，你还有选择吗？邓曼菲，我不拉你下水，我就不姓孟。龙家这招高啊，四两拨千斤，让你们俩相互残杀，马上就没有龙太太什么事儿了。你是说张静美？你就别惦记什么张静美了，早就提醒过你，要提防的人是邓曼菲。不去行不行啊？你说呢？啊！
啊，爷爷，我想跟静美出趟门。快过节了，记得给你外公打个电话，有空去看看他。啊，必须的。那我跟静美这次基金会虽说没受太大的影响，但还是需要及时树立正面形象，你去公司露露脸吧。爷爷，我有安排了呀。你先把前面的篓子给我弥补上，再跟我说你的安排。那行，我吃完饭就去。爷爷，那我呢？哦，一会儿你跟我去花园，帮我去捡捡那几盆花。爷爷，我今天有个朋友要结婚，我想去看看。这几天就别出门了，外面风波刚过，不要引人注目。让小姨帮你，送个祝福，送个红包就行了。可他是我的好朋友。一会儿默默老师过来，他要帮你熟悉熟悉家里的情况，不要露怯。默默老师啊，谢谢啊，来，恭喜啊，小小。哎呀，谢谢。哎，不客气。小小。呀，招弟儿，咱们多久没见了？别瞎喊，我现在叫苏嘉林。苏嘉林，你说你都奔三的人了，怎么想着半道改名啊？小点声。那也逼不得，我也没什么办法，啊，叔不在身边。滴血的大红包，谢谢，百年好合，还是招弟儿亲。嘘，来坐这儿。来，请，特意给你留的位置。小小，这两位坐哪儿？哎，大伯，小小，恭喜啊！哎，谢谢，今天好漂亮呀。啊，那先坐那边吧。好，那我们过去了啊。啊，嘉林，罗小小，你不要告诉我你嫁的人是于好球啊？怎么可能？这是我师哥过来帮忙的。啊，对，我帮忙的。于好球，你怎么那么欠呢？不是，贾玲，我真的是过来。贾玲，怎么回事啊？有故事啊？前两年也瞎了呗。苏嘉玲，我有话说。我承认，我这个人呢，急公好义，义薄云天，对朋友有求必应，有难同当。但是我觉得我还是爱你的。滚！哎，那个嘉林，其实师哥人挺好的。静美，哎，把那喷壶给我拿来。哎，好嘞。爷爷，您看您都已经忙活一上午了，我进屋给您沏壶茶吧。啊，不用，我不渴。哎，静美啊，做什么事啊都不能着急呀。哎，你看那花没有？哦，到了季节，它自己就开喽。
咱们接着吃啊。嗯，还有这么多，不够再点啊，看想吃什么。哦，哎，小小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来晚了来晚了。都散了。张静美，嘉玲姐。哎，师哥。师妹。你们认识啊？我们认识啊。搞了半天都是自己人啊。好了好了，你们都是我的好闺蜜，既然来了，我们都是有缘分的，那今天咱们就在这拜把子，该吃吃该喝喝，那个往事不提，前途无量，来干杯。你老公呢？嗨，别管他。静美。哦，好好好，谢谢师哥。小林。不是小儿，这不是你们婚宴吗？老胡呢？管他干嘛，咱们吃咱们的，等结束了姐妹带你潇洒去。嗯，罗小小，你结婚新郎没来你还吃什么呀？你长没长心啊？不是，婚礼也没办，婚宴人也不来，他是不是太欺负人了？何止是欺负人啊，简直就是渣中极品啊。罗小小，你能不装了吗？不装能死吗？今儿就你一句话，这男人你要这么稀里糊涂的嫁，咱俩就别联系了。你能不能清醒一点啊？但你要敢说句心里憋屈，咱现在就找他去。敢折我姐妹翅膀，我定毁他天堂。找他去。你们是干嘛的？你们导演呢？把你们导演给我叫出来。孙导演。哎，什么孙导？不是胡导吗？我们导演孙成勇。你们这不是浪漫人生剧组吗？我们是悲叹命运的。这些人之前见过吗？干嘛的呀？这是我看，哎，这什么东西？少喝点儿，少喝点儿，喝多了伤胃。行了，晚上去我家住吧。好了好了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我过不去这一关了，怎么办呀？过不去我们就陪你一起醉。对，一直醉到过去为止。
大不了就跟他离婚，好吗？就是，大不了离婚呗。我们还没领证呢。老吴说，只要我们的爱情还在，领不领证的不重要。是不是你陪我到最后，曾一起走全走走失的路口，感谢有些的是你牵过我的手。怎么又不接电话？哎，你们这是做呀和你唱的那么的狼狈，不是醉不是醉，是掉酒坑子里了。走了老婆，哭了哭了，到了，到家了。到哪儿了？你家呀。那你老公你们好，你们好。好帅啊。姐们别睡了。我老公帅不帅？帅帅帅帅。回家了老婆，走走走走啊。好帅啊。一二三走。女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。我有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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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不不好意思啊师傅。我们这就走啊，耽误你了。快快快快快快走快走走走走走，老婆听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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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走。他走了，他们回家了。哎对了，那个你们注意安全啊。没事，我们司机师傅靠谱着呢。拜拜，走了。来了上车。哎哥走走走。老公，谢谢你可以跟我领证。不客气。龙晨基金。还真不把年家放在眼里啊。静美小姐，该起床了。这美女是谁啊？我在做梦吗？我怎么会做这样的梦？静美小姐，早安。这不是梦，难道又是龙一的女兄弟？龙一，我在这儿呢。你好，静美小姐，我是龙家私人定制课程顾问，您可以叫我默默老师。什么课程？什么顾问啊？私人定制课程，就是教您一些日常礼仪、基本常识。基本常识还要教？给您五分钟时间穿衣洗漱，我在客厅等您。I'm sorry.
什么蕊啊？怎么就撒蕊了？大清早搞什么呀？这个是。迟到58秒，扣3分。嗯，扣什么分啊？结业分。从现在起，你必须从我这里得够60分才能够结业，否则禁止出门，课程重来。哦，好，那老师，我现在有多少分啊？-33分。慢点，慢点，没事，我没喝多。没事，没事，老婆。爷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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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酒味儿。爷爷，我今天才发现呢，您的胡子这么好看啊。哎呀，是不是真的？哎呀，是不是真的？是不是真的呀？啊，是不是真的？不像话。老公，是真的呀。我知道了。酒后失态扣5分。在外失态扣10分，不尊长辈扣10分，衣冠不整扣5分。从现在起，你的一言一行、一颦一笑，都不只代表你自己，而是龙家。嗯，这是什么呀？静美小姐，这是你的课程表。你是夏夜的热烈，你是晚风的信件，空气都变得很香甜，想一起去冒险，一起去看世界，夜空都变得很特别，特别的慢点闪烁着遥不可及的星河的微光，把心愿照亮，照亮了你眼中的光，收起浪漫回忆里安放。你是夏夜的热烈，你是晚风的信件，空气都变得很香甜，牵着手漫步着，跟着风摇晃着，想象的完整实现着，请记得假如我沉默，看星空银河，许的愿是你出现在身边，像你呀，用记号对待，仰望星空就是想你了，牵着手漫步着，跟着风摇晃着，想象都完整实现着，出现我身边。
就是想你了，仰望星空就是想。